可以通过你姐带走了什么东西来大致判断一下她的去向。这衣柜里面发现了一个黑色布袋，那你快点打开看，那什么样？皮鞭、项圈、蜡烛，这是作孽呀！半夜只拿走了身份证和2套衣裤，姐姐只带走了2件短袖，那是她上台2次参赛获得1等奖时候穿的。除了这些之外，什么都没带走。带着身份证，那她很有可能需要购买长途车票。你们这里有别的路可以去火车站吗？我也不知道姐姐是怎么出去的，因为从我们家出门就必须要经过那2条路。后面是山，周围都是围墙，他总不可能是飞走的。我会调取附近和火车站的监控，如果有消息，我会再联系你们。摄像头没拍到打影，那说明他肯定还在家里。他们翻完家里以后，就踉踉跄跄的跑出了门。我知道他们想去找到姐姐，想从她嘴里听到这一切都不是真的。后面的几天，张警官排查了附近所有的监控，都没有发现我姐姐的身影。至于后面的那座山，也没有发现有人上去过的痕迹。我爸妈没日没夜的拿着我姐的照片，到处询问有没有人看到过我姐。关于我姐寻人启事，几乎把我们那座小县城的角落都贴满了。他没有去火车站买过票，没有人见过他，甚至他再也没有登录过自己的 QQ。短短1天内，他居然切断了所有和我们的联系。而他消失的原因慢慢的开始传播起来，所有人都知道我们家那个前途无量的大女儿暗地里居然做那种事儿，甚至还不知羞耻的和别人跑了。看着周围人隐晦的目光，我爸妈几乎快疯了，他们开始更加疯狂的寻找我姐。那一年我刚满18岁，我白天要骑着3轮车去把家里剩下的货摆摊卖掉赚钱，晚上还要陪着我爸妈去找我姐，精神和肉体上的双重折磨让我永远无法忘记那个暑假。后来我上了大学，父母也开始没了心气儿再去寻找我姐姐了。在我毕业的那一年，他们也都因病去世了。临死前，他们死死地握着我的手，说出了同一句话：以后你要是如果能见到你姐，一定要把她给我带到我的坟前来。他们死不瞑目，这件事情一直被我埋藏在心底，没有和任何人说过。同时，我也没有放弃寻找我姐，因为害怕遗忘，所以每过一段时间，我都会重复地播放一遍我姐留下的录音带。如今我再次听到她的声音，你说我如何能让我自己情绪不失控？老公，我求求你了，你能不能告诉我这段音频你是从哪录下来的？这段录音是我5年前在泰国那边一个私人聚会上听到的，那时候觉得好听，就随手录了下来。当时走的匆忙，没有看清歌手长什么样子，哪有这么巧合的事情？会不会是你听错了？绝对不会错的，我自己也是声优，对声音是非常的敏感，是不可能听错我听了7年的声音。那是个私人聚会，我怎么知道那谁带过来的吧？而且都已经过去5年了，也查不到了，也许是你听错了。我觉得这个话题到此结束，新婚夜你不要给我整些不愉快的事情，可以吗？去，给我倒杯水去。方梦，你疯了吗？快把刀放下，不然我就和你离婚。无所谓，我只要我姐姐的消息。我都说了，我真的不知道你姐消息，那段录音就是个巧合而已。你肯定知道些什么，不然你不会骗我的。如果你不告诉我真相，我会让你生不如死。那段音频是去年录的，我听完你讲的故事，不想给自己惹麻烦，就在时间上撒了个谎，其他说的都是真的。我确实在泰国的私人会所上听到的歌声。老公，不要再继续骗我了。其实我姐就在咱们家里，对吧？梦梦，你在说什么呢？你姐都失踪7年了，怎么可能在这里？你说是私人聚会，可那段录音里面除了歌声，安静的太过分了，没有聚会时的低声交谈，没有酒杯的碰撞，甚至连配乐都没有。所以这段声音是在一个安静的房间里面录下来的。梦梦，其实老公，我可是声优啊，声优不但要嗓子还要耳朵也得非常灵敏才行。刚才在那段音频里面，除了歌声，我还听到了别的声音，这个声音咱们应该都非常熟悉才对吧？老公，咱们住的这栋别墅是靠近郊区，附近有条铁路，你应该还记得吧？可能你没有注意到，这条铁路每天都会经过6趟运货的火车，每次经过这里，他们到鸣笛1分钟。而我在你们的音频里面听到了火车的鸣笛声。语言可以骗人，可身体的本能反应是无法说谎的。我刚才在说关于我姐事儿的时候，你下意识地往书房瞟了2眼。老公，咱们书房里面到底藏着什么？